为这位大平安，感谢上帝，有让咱的活命，互咱有这个稳定福气，来到伊面前来敬拜在伊。伊早起也看到这个金片子吼，伊的先生吼，伊的后生带伊来，后生我的名去描到面圣心啦吼，伊爸爸是咪中吼，哦。 黄泽义哦，是歹势哦，久无接触所以较唔知影啥拢面，唔知影强要家己名拢袂记吼，真欢喜看到因啊，是这个所在吼，咱拍波也甲欢迎啦吼。你久无看伊，恭喜看到伊安尼感觉佫真面色真亲切吼，愿上帝帮咱引发甲带领，要讲起主的。 早起这条诗歌，咱的生活里唱啊足水的吼。牧师来讲，当你无来听牧师咧讲，因为听到歌，听歌，你会感觉讲今日实在是来敬拜上帝吼，价值。咱听到这歌，这么水的歌，好啊，咱要讲起上帝，咱袂记，咱咧唱这条诗哦，当时我咱的青年，咱伫遮咧唱诗。 牧师爱问，要安怎讲起主的条，我人知。要安怎讲起主的条，人知。唔知你咧唱的，唔知你家己咧唱伊个感触，唔知你咧唱伊个感觉，要安怎讲起主的条，我唔知。我一直来到咱的万民教会，拢有一个感触甲感想。我一直咧，一直有一个感触甲感想。要安怎讲起主的条？ 但是为你家己的啦，牧师要甲你讲，为你家己处理的啦。牧师要甲你讲，为你家己处理的啦。这是牧师来到咱的教会一直咧传达的一件事情。你注意看，注意听，牧师在甲你讲。你家己处理了，无要来，要叫别人来，我要甲你讲，无可能。但是要安怎种听，你家己处理。 试看卖啊！牧师咧甲伊讲，为什么你佫无法度人去？伫你内底佫伫你的心灵内底，佫有足侪你袂当去解决的代志，无清啦。牧师要甲你讲，为什么你可能甲牧师讲，牧师话遐简单遐困难，你的内底佫无清。牧师来甲伊讲，你一定爱亲像囡仔，真 pure， 亲像囡仔迄种的真纯洁，拢无啥物款的心机。你敢若真单纯的心，要互伊灵魂得救，为着你的囡仔，为着你厝人灵魂得救，安尼尔。你毋通有啥物款的目的？你只有要救一个人的灵魂，救一个人的灵魂，迄种的单纯的心。牧师要甲你讲，你可能真侪代志，你无通去。 做成，你为什么还佫无够个开力家己的能力？牧师爱提醒你，你内底，伫你的心内还佫有无清气，无清，就这真要紧。你甲想看觅，一个人，咱来到上帝面前，你的心内若是无清气的时，还佫无清的时，上帝要来听着你。所以我想起圣经内底最后说。 你讲故事的中间讲啊啦，你若甲你的兄弟安怎？佫有迄个无好势中间，你来敬拜啊啦，上帝甲你讲拢无路用，无效。迄个意思是咧甲你讲啥物？是咧甲你讲你内底一定爱完全、真实实在在，甲你的兄弟讲是的，因歹势是的，我唔对。 爱向安尼去做，当你想法了佫无清的时，你要甲上帝讲啥物？上帝讲：哎呀，王囝、王囡啊，你家己都无法通去解决，无法通去清理，要安怎？要安怎？牧师爱讲，这就是信用。我定咧讲，咱咧牧师咧讲到中，我讲到足侪信用的一寡问题甲条件，一直甲你讲，一直甲你讲。 袂记，
大先要安怎做？为你家己处理的，你的姊妹、你的兄弟、你的亲戚、古早，嘛袂记。牧师嘛有一个作用啊，是安怎讲？咱的教会要安怎继续？咱的教会要安怎继续一直落去？牧师定咧甲你提示，要有接续，有无？有接续的信用。你若是无接续，嘛是无去，后壁拢无，对不对？你重要紧的代志，这间教会要安怎继续会当生团继续落去，就是牧师一直甲咱提醒。我搁再讲，因为我甲牧师呢，阮无可能永远甲咱伫即个所在，嘛是靠咱家己拍拼去落去，嘛袂记。牧师甲你讲的问题，阮对边仔咧看，甲你看到咱的教会问题是啥物所在，爱共同努力，共同你试看卖敢袂啊？你为什么袂试看卖？你为什么袂去做看卖？嘛袂记的，为着伊灵魂的得救。该骂嘛爱骂，得罪伊嘛爱得罪伊啦。牧师要甲你讲，你该骂该骂，得罪伊，你嘛是爱甲为着伊灵魂的得救，你就爱甲提醒，就爱甲讲。希望上帝，嘛尽尽才干，这是你应该爱去做，应该爱去行，爱去做。阿袂记，今也是上帝所设立之，所以俩欢喜快乐啊！牧师来骂你嘛爱欢喜快乐。啊，或者基督的中间讲试探伊的心无，代表即事，我知伊的语言啦吼，伊要表达，但是你啊看，望上牧伊的意思咧，基督讲牧师讲的，拢会插着咱的心的，有无？代表即事啊，有无？伊基督虽然伊有当时伊语言上伊要哪表达，但是听伊去基督一个代志，就知影讲伊要讲啥物。牧师要来讲，你定爱有即种的。嘛袂记，咱是有信心啊啦，爱有信心，灵魂得救，嘛袂记。你来充满大的信心，你就有信心，灵魂得救啊。我说个提醒，那你为着要侍奉上帝，为着要敬拜上帝，你会失去什么？你就爱啊啦，你绝对会失去什么啊？嘛袂记，你为着要服侍上帝、侍奉上帝，你唔通唔甘。嘛唔甘你要失去的物件，牧师甲你提醒，你唔通唔甘，因为你所拄到的这伫世间这小的苦谈啊，伫将来迄个比这个搁较大，比这个搁较所得到的，你即摆伫世间有我顶礼拜嘛有讲过，所受到的苦算什么？因为比迄个将来有无？咱即摆咧查经有罗马书会记，罗马书啊查到第8章有无？比将来迄个啊啦，所以你侍奉上帝，你会拄着苦难，拄着艰苦，拄着压迫、试炼等等起来，绝对是安尼，通袂记，这算是。咱即礼拜有看到电视咧报道一个青年，去偷一个泡面来食。这个故事，恁看了，恁嘛感觉？伊的老爸着癌死，伊的妈妈伫病床，伊4、5天无食饭。弟兄们，咱敢有这样凄惨？咱敢有这样凄惨？哎，弟兄们，唔通一直怨天怨地，啊，佫有偌一人比咱佫较艰苦困难。有一支片，我都爱播咱去看。沙漠之花，这个片来你有去看？沙漠之花，这个片咧描写非洲一个国家坦桑尼亚是倒一个所在，一个国家的制度3岁，囡仔出世3岁，查某囡仔就爱受割礼，爱将伊个生殖器甲割掉，因为。3岁，细汉3岁，后来这个查某囡仔逃到着欧美的国家，后来食做一个真出名的模特，用世界控诉，因为这种的制度，因为国家内底
伫非洲的国家，你去看伊一支影片，你注意甲看，伫迄个真大树的所在，拢石头窟的所在。所以牧师甲牧师娘，我伫拜四暗暝咧查经，我嘛甲大家讲，当咱看到即支影片，你就知影讲，咱住伫台湾7-11伫下骹，要啉水就有水通好啉，要食啥物有啥，咱是多年的幸福啦。你去看到迄个住伫非洲啊，佮遐尼济人，迄个所在遐尼艰苦的人，伊必须要跋山过岭，行啊一支骹安尼，规个拢。你就知影讲，咱是还阁多年的幸福，感谢上帝。敢毋是？咱有啥物通好过？比人的受的苦比咱10倍艰苦，敢毋是？沙漠之花，牧师，我嘛恁会当有机会当去看一支影片，安袂记。其实查甫囡仔4-5工无食饭，会去偷地泡面。今日伫咱的台湾的所在，伫即种的背景的下面，有即种的代志发生，也袂记。我所爱讲，咱是属是偌哩的福气。伫咧感谢中间，咱嘛爱去关心，也袂记。你是关心，毋是插。你爱去关心你四周的人，茫讲上帝啊，感谢一天人啊，感谢上帝，恕我这恕我这，感拢无。拢无迄个什物款的，茫互我拄着什物款的经历。但是你看你伫四周的人，遐尼济艰苦的人，遐尼济，还佫存在伫今日即个世纪的中间，有人安尼，人家4-5工无食饭咧，往去偷地泡面来食。后来，这政府、这警察讲，我要讲替伊找头啦。哦，伊的妈妈还佫伫咧病院，也袂记，家己姊妹。咱来会晓，当咱咧食个饱、穿个少，咱无啥物款的麻烦，咱爱去体会一下，也会当去关心一下咱四周的人，咱当心三界祈祷。愿上帝感谢你的稳定甲听，阮即个福气，佫来到你的面前，你佫留我的活命，祝阮感谢你，阮有福气。来到你面前，敬拜神，然后你的罗卜所讲甲听，拢袂面对伊。安尼感谢祈祷，拢上过最后说道名来求。阿妹，他Stanley早起，我甲恁讲的，你有看他Stanley早起伫伊的节目内底讲了安那，讲伊困起床，来先祈祷上帝啊，智慧对顶面来智慧，这是牧师定咧甲恁讲好无？你要求上帝啦，智慧。你当你有智慧，你会当面对一个苦难，面对一个问题，你要确实者，家己手。只有对上帝予你的智慧，你才会当去面对这个。你我经验，伊会早起你讲拢经验，哦，经验内底10几章内底，伊所咧写的智慧的人，一个智慧的人讲哦，你听有智慧人的建议，啊，你建议的人。啊，像你甲智慧人做伙，你才会当得到智慧；甲有望的做伙，当然就变做有望。OK， 嘛袂记，这个重要紧。过来爱读圣经，爱有上帝的话。我比如甲你提醒甲你讲，你讲你偌牛，你讲你若无上帝的话，踮伫你个嘛拢无用。我顺便甲你讲，上帝的话是至宝。你看，真正即句话圣经，即句话你毋知拢无体会。人我毋是干那靠食米。是靠安那？人我毋是靠食米，是靠安那？上帝嘴所出一切话就是上帝话。所以你无上帝话，你还阁活吗？你要安怎活？这重要紧，你读了圣经这句话，你会震撼你的心吗？所以你应该拼命读圣经呢，你要读圣经爱。查经祈祷，你爱拼命，爱拼你的命来。牧师要甲你讲，咱讲的早起，我现在来讲吼，咱先来，我继续咱要罗马书啦吼，罗马书咱继续来第2章第1到11节的中间吼，
啊，无来查经的人，袂要紧，礼拜咧咱顶礼拜讲就讲啊，有啥物遮个庙宇上帝迄个丰富的即个温柔丰富的宽容，上帝是温柔宽容吞忍。为什么上帝伊的温柔宽容吞忍呢？因为安怎？因为上帝为着要互恁安怎悔改得救。我定咧甲兄弟姊妹讲，若无咱今日有个人，我甲伊讲哦，有时啊，若今日规个拢无半人，迄世界拢无人。安怎讲？啊，你毋对就来抬死，毋对就来抬死啊！啊，你犯着错，我就甲你抬死，上帝是安尼，对不对？后什么咧？啊，毋是咧温柔、宽容、吞忍。咱讲啊，上帝你是温柔、宽容、吞忍，吞忍我阁做继续犯罪，吞忍我阁继续做法，毋是啊！上帝是毋望你会当悔改得救，啊审判。所以只是一直标准，上帝是温柔、宽容、吞忍的上帝，会审判因的选民，已经对啦。哦，你看第二章咱到第4节嘛，吼，顶礼拜到第4节就讲，哦，伊的温柔是要带你悔改，要悔改。哦，伊条准讲上帝还阁留迄个画面有无吼？哇，一直咧宽容伊，一直咧吞忍伊，上帝到底什么意思？第4节甲你讲，原来就是要互伊悔改。哦，毋是讲上帝无要审判因啦。无要judgment的因啦，吼，而是要互伊悔改的意思。OK， 继续，你看第2章第5节到11节，就是咧讲什么？上帝要照行为来审判啦，所以莫袂记的。啊，你讲啊，咱安尼南做凊彩做，对上帝人民慈悲宽容，咱都会当南做凊彩做，黑白做，袂使。一大主题就是上帝审判人用人的行为做一个准则，所以人。分三个细节啦吼，针对犹太人，伊个自我蒙蔽的一个虚假，哦，作为假，哦，咱当然圣经的背景咧讲起犹太人，咧针对犹太人讲好无？但是，好在咱若当做咱犹爱伊上帝，今日亲像上帝，譬如讲，你读圣经有无？你咧读圣经，是上帝咧甲我讲话，上帝今日咧甲我讲话，哦，万袂记有三个细节，第一个细节，你对第5节看下第6节。第5节到第6节是咧甲你讲啊，上帝咧甲你讲，一直咧甲你讲，伊也是无咧，哦，敢若后悔啦，敢若后悔也无改啦，哦，你著咱定咧讲悔改，啊后悔啊拢无改，哦，啊，保罗直接责备犹太人讲伊哪，硬啊，毋肯悔改，啊，为着家己积住即个积住的原文就是积住财宝的意思，哦。就是积住足个财宝吼，就是积住真济财宝。啊，你嘛是为了家己积住，哦，受气啦，嘛袂记哦。你为了家己积住受气，对你无利的，对不对？咱伫圣经内底，你为了家己积住受气，透对你有啥物利的？会晓要甲这受气啊，甲拗，甲释放掉，甲断掉，哦，甲断掉，嘛袂记的，嘛定来去。所以毋免讲为好而受，为思考。圣经常常讲，你爱讲好话，为好而去受苦啊。咱看做神有，伊个节目内底点要咧甲你讲，后一个甲你讲，甲你个无好个想法、看法，哪甲单掉去，做到位，甲单掉去啦，莫定啊记条条，要记条条，记好个，人对你好个，哦，爱甲记，所以毋通积住受气，哦。那保罗直接指出。行为毋是新闻，也是权利，是上帝审判的标准。无论你什么款的新闻，哦，就是报应人的一个原则。这是对犹太人来讲，佫是好。同埋犹太人啊，徛到头壳甲讲者，犹太人是讲，啊，阮都无咱阿伯拉罕伫咧顾伫咧迄个啥天堂的门口，只要你是犹太人，就拢放你入去就对了。哦，因个野史内底记载哦，有记载即种的物件哦，啊，所以因足自高骄傲，认为讲上帝都袂审判，只要伊做犹太人，伊绝对将来拢会入天堂。对咱来讲，佫是一个啊，当头棒喝，甲对头壳啊强烈。第二个细节，你看第7节到第10节，哦，主要是哦，咱看头先第4节哦到。第5节一直到第6节嘛，吼，对不对？吼，啊，
已经讲了吼。第二个细节就是第70到第76。保罗就讲将人永远的就是上帝用啊永生来回报起来，专心行好，甲追求荣耀尊贵，追求荣耀尊贵，甲袂当朽坏的福气的人，而且荣耀尊贵是咧讲其实是圣经咧看到荣耀尊贵，是讲啊追求上帝啦，好无？你看你讲荣耀尊贵，就是咧描写上帝，好无吼？所以会晓追求伊个啦，袂当毁坏的福气，哦，就是永远的福气，哦。而且，哦，而且这个哦，伊是用神啊，哦，追求上帝，伊是追求上帝，哦，原本的意思追求上帝。你看这里就是上帝用愤怒，哦，老伙犯来困苦，就是咧指原你的心魔，家己吼遐做歹，这是咱看第90路吼，第90，而且。将患难困苦加予一切做歹人，所以做歹人有三大特征。头前伫个这第8条讲，结党原本是反抗上帝，无顺服真理，反顺从不义，有第8条的中间。所以保罗搁安那，一棍拍伫个犹太人的心上，因为面顶的迄个圣经的话。所以保罗所写的讲啊，指出救恩大先是对犹太人，后来对外邦。审判嘛是共款，大先对犹太人，后来对外邦。所以你们忘袂记，即句话是咧甲咱讲起，我主定咧甲你提醒，定咧甲你讲起，甲你讲，你做上帝囝，你甲查某囝，你拢知，伊甲你讲啊，有甲你讲啊，毋是无甲你讲，你茫只是讲你拢毋知。将来审判是对上帝家开始，而且咧讲对犹太人，从犹太人开始，就是对咱做基督徒，因为咱拢知影，咱明白，咱透过上帝启示，咱拢知影，圣经的话也甲咱讲啊，你佫无去安尼做 ，OK， 这就是你甲你讲安尼啦，你甲你讲安尼，圣经的含义。所以保罗也讲啊，上帝报仇荣耀，伊会报仇，上帝互你的迄个。收赐互你的荣耀、尊贵、平安，有无？也要收赐互你。这是咧，比如福音的祝福，也是安啦，大先啦，犹太人后来外邦人，所以迄个稳定福气大先就是互咱啊。后来才互无信的人啊，忘袂记。报仇嘛是共款，审判是对咱开始，但是报仇嘛是。大先互咱，所以忘袂记上帝是公平嘛，后来是外邦人，你第10段好伫遐咧写，第3个细节就是11段有啊，这段用上帝本性做一个结束，你看11段有啊，因为上帝啊啦无偏待，上帝是啊啦公平公正，伊绝对无偏待，无看轻。所以这是上帝本性做结束，伊无偏待啦。所以说，互咱的救恩甲审判，嘛是犹太人甲外邦，互犹太人甲共款，拢共款。就是讲，互有信的甲袂拢共款，伊无偏待任何人。这是保罗曾经伫这所在所甲咱也暗示一寡犹太人传统上的错误，毋望伊有见解。因为犹太人伊了准讲，上帝敢若拢无甲伊审判，敢若好因尔，骗你。所以咱有咱若要对这种的思考理解，就咱有信甲无信。所以你是讲咱我说定咧，譬如这无信的人，有人无信的人比咱人因咧敬拜，比咱更较认真的，更较照起工，更较安尼。我迄讲安尼，我甲牧师咧行路咧，看到一个，迄个路的，伊现在都行，毋是行伫对面，现在都撞的伫咧对面啦。对面毋是伫咧这土地公的，是伫对面政府。伊嘛是安尼，处安尼甲，伊就会晓安尼。有机会咱做基督徒啦，你对家己
礼拜你应该来敬拜上帝，你家己无咧尊重啊！你无尊重上帝，上帝要哪会尊重伊？要哪会迄种茫袂记？咱有人对圣经咧看，有足个所在，其实圣经的启示甲含义咧甲咱讲。咱是上帝今日宝贝，今日无叫像犹太人同款，总是上帝无讲因为安尼无恩待无信的人，因为无信人伊毋知啊，你无甲讲伊毋知啊。哦，人讲不知者无罪，这是犹太人上界哦，犹太人因也准讲上帝是因的，所以悔改归应上帝。保罗先生今日甲伊讲，叫因来悔改归应，讲阮都敬拜上帝啊，你佫叫阮要悔改，足气！迄犹太人上界气所在，因有律法，竟然袂当受到伊的保护。因了讲即使律法，就是即使一切，是安尼，完整受到律法解辖制。这是下一步咱就安尼讲，伫这过程咧查经的中间，可能有一个所在你袂当，但是你爱甲连贯起来，你了。可牧师咧讲这段，顶一段你无听到，过来迄段你无听到。你后壁咧讲这有当你听无？牧师讲实在，我无遐济时间，了解时间多。对，我搁对第一周开始甲你解说，无可能。所以你若无来，你有一礼拜无来，你若无法度，我若无拄着，拄我超过人，无法度吼。因为我若咧讲，你若有注意我对头到尾开始咧讲，可能牧师咧讲嘢，你敢若看者，你就知影。就头先啊，就地标记录伊咧祈祷啥物？我刚才听伊咧讲，我就知影伊是咧讲啥，要表达啥。你免听祈祷到尾啊，我就知影伊要讲啥。OK， 这种的含义。OK， 这是下一步，保罗先生，咱对第3周开始，保罗先生伊所要解说OK， 咱倒转来今日的主题，弟兄们，马太对啊，咱拢逐个圣经咧甲咱讲。那你看圣经马太福音是咧讲啥物？你敢读过，你敢知意思咧讲？咱先归，咱做先归咱今日的圣经台，马太11章的所在，咱袂记，牧师来甲你提起，上帝话重要紧，无你至少无现遮圣经，看一下你若无只礼拜你来，无至少无甲看者。你敢听频段很茫外很，即个毋通啊！圣经上帝话今日圣经，我实在甲恁讲，既然非人所生的无一个啦。现去比大过行色列约翰的，你甲想看觅？无一人比行色列约翰较大的因为行色列约翰是备办耶稣的道路，是上帝特别差遣的先知，备办替耶稣来铺路，对不对？圣经甲你讲啦，无比伊一个较大，总是你搁看后壁，袂了，讲啦，伫个天国内底，迄个上界势拢比较大。表示你会当进入天国是这里，佮比行色列佮较大，你想看觅啊？拢是牧师伫个拜四夜咧查经讲，你要入去天国，你要入去天国来，我问咱逐个，你真正你感觉你会当入天国吗？你想看你一定会入天国吗？牧师要甲你讲，不一定的，不一定的。圣经有当足侪所在，你甲咱讲入迄个天国的门是下，佮底少人咧行的，有无透到迄个灭亡的路是安那，大条佮侪人做伙咧行。你敢无受到警戒？无需要讲，圣经内底讲啦，就是天国上界势拢比佮较大，表示讲，伫个天国，咱会当进入迄个天国是足无简单的。所以后壁继续讲，对行色列约翰到达天国是强的人进入，是努力。汉文讲努力进入的，努力的人就得到。你一定爱努力嘛！你要入去天国，毋是清清彩彩、马马虎虎讲我要去，我要去，就犹太人讲的。后壁来伫个门口有咧讲，只要你有行色列，你有受洗，你入去，你凊彩拢袂要紧，毋是安尼，弟兄们。我如要讲，咱今日所读的圣经，天国是安努力的人，所以我所用这个圣经就是咧甲咱讲咱要努力争取什么？
哦，咱要努力，咱三个顶礼拜讲了，咱要努力争取什么？基督徒的名分。你有基督徒的名分无？哇！然后我有讲过一个例子，哇！所以这学生拢会啦啊，会赶鬼的，迄个医病佫赶鬼，你听有无？哇！安尼足够，你听有无？但耶稣甲因警告讲啊啦，你莫想讲鬼福利，你咧欢喜的，你还为着咱你的名记伫天里来欢喜，啊！你的名要安怎记伫天里？耶稣的含义是咧甲你讲安尼，你的名有伫天里无？所以基督徒的名分，哦，基督徒的名分，你有基督徒这个名分，重要紧，茫看紧，你茫看紧，你做一个基督徒，哦，茫看紧，啊，过来为了争取信仰，哦，顶礼拜是咧讲信仰，哇，哎，对无信叫带无信，对有信叫无信，对，哦，有信带一个爱无信，但是你拢爱坚持。你甚至会当救灵魂，救一个人的灵魂吗？对不对？你会当救到别人的，所以信仰的争取。啊，牧师有讲啊，咱直接咧讲，这是真主观的，无？这是咱的信仰嘛，这是真主观的方面。但是，这个主观的信仰，牧师来讲，你得要去体会去经验。你所体会经验的，不是奇奇怪怪，是实实在在的，看不是？那种叫做信仰的珍贵，信仰的这个，互咱看，有足个见证，你甲因讲。我顶礼拜讲啊，有足个人讲啊，有无？伊对无信的，啊，伊咧见证伊安怎讲？讲兄弟啊，你若是真的，有无？兄弟啊，你若是真的，你着互我安怎？你想看卖？啊，结果上帝真正，互伊，啊，以后来全规个改变，甚至引出伊厝里的人拢来敬拜上帝，归向上帝，会就。人袂记，牧师人我讲，你有啥物？你无法度，无即个 power， 牧师要来讲，有足个在伫你的内底无清啦，无清啦，无清理，你都无 power 啦。我话啊，你安怎祈祷都无效啦。牧师要来讲，你内底无清气、无清的时阵，你有法啊？搁伫咧足个私欲、足个你的俗事、足个私欲，啊，你占领你的心灵内底有无？你的心灵比上帝搁较大嘛？你要安怎会清气？就清气，你记得甲上帝讲句，上帝要安怎听你？因为你内底还佫有足个，有无？足个情，迄个家己的私欲伫你的内底占掉的，毋是顺服上帝。所以查斯汀利在去嘛讲顺服，基督徒迄个顺服的功课最要紧。哦，牧师咧来讲，你有咧听无？还是了啊？你讲你的，我听我的，毋是安尼，顺服。哦，所以顶礼拜你讲就是基督徒的名分跟信仰的程度，当然今礼拜继续来谈论。反正这个圣经在今日有无数个重要，进入天国。耶稣讲啊，天国是努力的人进入，意思是讲天国是爱努力争取的，强的人啊出去。所以有真侪人努力要得到美国的公民，有无？有足侪人要争。咱敢有偌济人要争取天国？你若要去加拿大、美国，哦，要绿卡，要取得绿卡，要完透迄个方式，甚至用买嘛袂要紧的。足个方式甲方法要争取要得到美国的公民的。哦，所以，但是为什么要争取进入天国？啊？为什么咱要进入天国？因为天国是无容易进入的。我所来讲。咱毋通甲进入天国看做遐尼 easy， 遐尼简单。哦，咱大家拢讲啊，哦，咱要得到永远的活命，咱牧师来祈祷，啊，但咱创啥物？咱咧做啊，哦，兄弟啊，阮会当得到迄个永远活，咁讲会较简单。但是你看你真正有努力要进入争取，所以天国的门是A，路是细，有无？头先牧师讲的，伊。马太福音耶稣讲的，好无？下个细，少数人咧行，路是细。保罗伫使徒行传来，咱我伫查经中啊，你听过来使徒行传14章220来，咱听过使徒行传14章220，来现代人大声读者，使徒行传14章220。即阮查经的中间嘛有讲着，就所以查经的中间嘛有讲着一段圣经啦。
来，现在人读者用汉文的啊，别字拢袂要紧。来，查到最后来读。OK， 要进入上帝国，爱经过真侪艰难啊，真侪困苦。所以啊，耶稣无咧讲，咱基督徒的信仰袂安尼粗浅。有当伫你的人生的中间，咱听到你会拄到一个困难条件甲艰苦，亲像顶礼拜牧师咧讲的，有无？你为着主耶稣的名有无？我用迄圣经在有无？主耶稣来是要互你活死战争，哦，兄弟姊妹战争什么啦？哇，一个厝里的人啦，啊，一个有听，一个无听，啊，一个讲伊的，一个讲伊的，啊，就开始引起一发战争，为着信仰，有无？争取信仰，伊啊产生纷争嘛，哦，有无？顶礼拜无使用的圣经在，以后要进入使徒行传甲咱讲，要进入天国，你必须要经历真侪艰难，什么款的艰难？牧师嘛，互咱看，到底什么款的艰难？什么款的困苦？什么款的艰难？是安尼简单呢？顶礼拜我拜四也嘛，互查经的中间，互咱看为着用一个圣经在讲什么款的艰难。互石头甲伊跌，互人甲伊挂着架，互人抓到脚啊，甲你箍啊，有无？甲你抬，甲你挂。你想看卖啊？真个拄着这个，我咧查经的时候就亲像拄着哥林多后书第六章来，你看哥林多后书第六章，你注意啊，这圣经在我伫咧查经中间冇讲的。哦，哥林多后书第六章。第40到第60所讲的这个苦难，哦，啊，甲，哦，我伫咧这个应该有讲着，伫咧这个我咧查经中，我有摕互大家看着啦，吼，到底是甚物款的迄个艰难吼？因为可能以后我会去讲着，因为我你讲中间有讲着啦，吼，有摕着，哦，有大家看着，哦，拄着机啊，甲你记啊，甚至。甲你关落家，甚至甲你困住，甚至甲你安怎，甚至甲你陷害，用石头甲你跌，啊！第四，才有但是另外一个圣经在啦，我顶咧拜四啊嘛，另外一个圣经，而且毋是我拜四啊嘛所讲，哦，这我有讲着，大家这个所在我有讲着，迄个所受的苦难到底是啥物？我要拄着，伊圣经内底有咧讲伊真侪苦难。就像咱今日共款，今咱家族，今咱家庭，哦，咱要进入上帝的国，咱会拄着这苦难、这问题，哇！是今日牧师你甲因讲，嘛是今日上帝的话你甲你讲的，哦，所以今日咱要争取天国的国籍，也是房地产，哦，毋是地面上的，有啊，哦有啊，咱拢地方啊，咱要争取天国的国籍，也是啊要。进入迄个天国，迄个房地产，哦，咱有安尼努力要进入，要争取。哦，你会看有将来伫天国的迄个房间，敢有像地面上的嘛？啊，三厅一房，两位三房，哦，较袂讲去变数安尼，大概3千户，当然咧等好啊。将来你甲想象，对天国是不是安尼？是毋是你有起啊一半有触电啊无？透风路会当大，你敢会当去想象将来，哦，伫天国的楼房就是地面上的嘛？哦，所以上帝毋茫，上帝毋茫每一项拢有当进入天国。哦，就是圣经讲的，啊，咱常咧讲主搁再来，什么时候要搁再来？啊，圣经甲你讲啊，几啊千年就甲你讲，毋是主咧。拖沙咧拖延，哦，是安怎？因为伊要安怎？伊安怎？伊安怎？不是单言，他希望安怎？人人得救，希望大家拢得去，人要去的哦。所以
上帝望每一个人都尽力条，但是伊无强迫人，只要愿意的人，哦，你才会当尽力。只要你愿意哦，你家己爱愿意，而且爱努力去争取，啊，就是爱争取胜利，得到胜利啊！你看加拿大第5周17代，里面来说12周第4代，这两大的胜利代，哦，而且你甲咱讲什么？努力争取得到胜利，而且讲啊，圣神甲正欲3支。哦，讲到圣神甲圣欲的3支，顺带圣神来讲，就无放纵肉体的情欲。哦，咱在伫世间拄着一这种的争战，啊，里面啊争取得到胜利。哦，啊，过来另外一个，正来是讲，甲罪恶3支，情欲甲罪恶，所以罪恶3支，啊无抵挡到流血地步，意思讲，算是命，哦，算是命。所以咱甲罪恶3支，啊无到抵挡到流血地步，你是毋是为着罪恶，而啊要抵挡，为着要抵挡罪恶，你抵到安啦流血地步，这是真。哦，就咱常咧讲，哦，迄个安尼坚持的人，坚持伊的公义正义的人，有哦，到最后你想看卖，啊，大家拢走了，敢若你还佫一个人伫遐坚守，即种精神真正是你就真无简单啊！哦，真无简单。所以圣经甲你讲啊，恁甲罪恶3支啊，还未抵挡到流血地步啦。所以上帝佫有影千年的甲咱人我看出来，咱甲罪恶3支还未到抵挡到流血地步，大家拢啥？小可吞一下，小可较流一步的有吼，小可溜一下有吼。所以这两位圣经咱看到情欲甲罪恶有情欲，头前是啥？啊，头前讲情欲甲哦，你若顺圣神有无？你会抵挡，你会赢过。所以情欲甲罪恶拢是基督徒的足大的敌人。咱要安怎因争取胜利？如果你若互伊啊留伊，等于就是魔鬼甲情欲斗下。所以咱伫即摆环境的中间，充满着引诱甲刺激。所以咱看了咱的世代，这个世代有无？咱看了咱的踮伫这个社会世代，定不是你注意啊！黄牧师咧讲哦，足侪充满着足侪引诱甲刺激。有出来讲，你若一个无小心就滑倒，陷入刺陷的中间。哦，咱定安尼，有当时你家己无感觉的，有当时你家己无感觉，其实有足侪诶，种啊礼拜你有教啊，你甲你啊卖人啊，你看安怎？哦，上好你看会当安怎？有无吼？足侪条件，足侪精神，而且试探甲引诱，哦，真侪是咱的市场。所以圣经的中间历代圣徒拢是伫即种的精神中间，甚至连主耶稣嘛无例外。哦，主耶稣嘛无例外，主耶稣嘛受到足大的试探，无撒旦甲讲啊啦，你若甲我啦拜一个有无吼？即个所有拢要互你，有无？哦，你若对面顶跳落来，你若想看嘛，你是上帝囝，你对迄厝尾你跳落来都无代志的，你请个试看卖啊！咱伫生活中，主要说你讲到撒旦的即个试探甲挑战中啊，其实伫咱的生活中足侪经验嘛咧讲起即个。所以我咧讲即个代志，有足侪无伫咱的中间。咱讲颠倒这拄着艰苦试探，拢无伫咱的中间。啊，所以就讲咱听，爱听，但是咱有当时咱无真正去体会、去经验，嘛袂是。就是试探甲引诱，伫即种的现代，你看，含主耶稣伊家己嘛无例外，当然主耶稣教会的特色，当然咱来讲，伊就上帝囝，其实嘛毋是安尼，伊是甲人共款，甲咱共款的。咱袂当想象啦，咱袂当想耶稣安尼受着，伊无教会啊，伫咧十字架顶讲主啊，有无？若会当你从即个背啊啦，其实咱无法通去经验着即种。讲实在，咱牧师定来讲，咱若无家庭的人，咱袂当体会到有家庭的人，哦，迄个问题、困难甲这个条件，咱毋知影，咱无法去体会。咱无做过爸母的人，无做过人的爸母的人，你真正袂当去体会。你安怎疼你的囝？
了咱去为着你的囝牺牲，咱袂当去体会甲想着。哦，啊，佫有足侪人读书人拢毋知影。哦，当你做人的父母的时候，你就知影。啊，总是牧师有当安尼讲，有当咱做人的父母吼，我有当我感觉足侪体会呢。咱伫这个世代，我来到地，碰到了伫遐咧插花，变也伫遐咧用迄个谱，我伫遐足感慨，我咧甲碰到讲，这世代哦，足侪做囝的人拢足奇怪，拢对父母拢也袂友好，拢袂真正安尼。啊，你家己也做父母啊，家己拢毋知影，也毋知影对父母的迄个真咱对父母友好，我感觉真奇怪。啊，这就是足侪试探甲引诱，去沾满着伊的心灵内底，有无？超过上帝，啊，伊都无信上帝啊，无咧在意，你晓无？啊，这样啊，拄着啊，踢着天荒啊，种哀袂叫好才来。出来讲，有一工你注意下，哦，所以茫袂记，咱做一个上帝的囝儿，咱有足侪条件，耶稣嘛无例外，耶稣得胜，耶稣安怎得胜？靠主得胜，咱茫袂记，咱也着爱得胜，做一个得胜的人。所以一个人，所以伊破病是安怎？因为伊的细菌有侵入伊的内底，有无？啊，医生就照着药物来杀死伊的细菌，互伊的身躯安怎身体健康起来，对不对？这是，所以小人咱袂当哦，互伊个小侵入，互咱的情欲败坏，咱的心思意念，茫袂记。无所以安尼讲，特别你的心思啊意念。有即个无清的所在，无需要甲你讲，凡是咧甲你讲你内底迄个心思啊伊也无清啦。哦，啊，所以你必须要靠圣人的力量打败这情欲甲罪恶，甲抵挡一直到圣灵。哦，一直到圣灵。这个兄弟伊祈祷，哦，要禁止食薰的这个故事。哦，就是讲伊开始要安尼。啊，即个婚安尼安尼，还佫食薰的意思。哦，啊，伊遮来遮足艰苦的时阵，哦，拄好朋友来探望，啊，这朋友就摕一包迄个杉木，哦，啊，甲伊，哦，这时候伊想着到迄个薰，哦，啊，伊的喙安尼，安尼啉袂哪调，哦，一直伫遐喘气安尼，哦，啊，伊会赶紧安尼心内祈祷，讲主啊，帮助我。哦，明明撒旦安尼摕去安尼，啊，伊朋友就甲讲啊，无毋对啦，啊，你食一支啊吼，食一支啊会安啦，会减轻你的迄个啊，会甲你的气，甲你干呐，佮甲你滴落去，哦，你食一支啊，会当甲你的气佮甲你滴落来。啊，伊啊，伊，这个时阵伊勇敢到位就讲啊，我应该啊，我应该，就宣布伊得胜。而且因为主的祈祷文甲咱讲伊，最后所谓祈祷文甲咱讲伊，讲啊，免得阮日日去救阮脱离迄个歹，对啊，这方面，你若祈祷中间，咱用主要所教是咱的祈祷文，当咱要进入迄个歹中间，你着爱祈祷，会晓祈祷，哦，求上帝帮助咱，啊，救咱脱离迄个歹。哦，互你试探离开咱，叫咱脱离迄个歹。啊，这就是咱要运用圣经来祈祷。虽然喺教导咱讲，有当圣经内底上帝话，如果你要面对撒旦的引诱挑战，你只要有上帝话，你无上帝话袂使。哦，啊，所以茫袂记，咱若当远离罪恶，就当啊过迄个得胜的一个生活。哦，过得胜的生活。弟兄们，咱基督徒啊，有争取甲无争取的时阵。所以对伫这个世界一切名声、地位、财物，咱就要亲像保罗为着基督啊，将一切看做啊是本事。保罗先生甲咱讲的，伫圣经内底，咱即摆咧查考圣经，你会晓看到保罗先生啊，为着基督将一切看做本事。啊，可能有人咧讲，无出来遐简单，还是无简单。就像我讲，咱做基督徒，做侪，你爱经过真侪苦难。苦难，所以动作有顺，保罗先生为着基督，有无？看
看做是笨拙，当做有顺来，因为迄个毋是永远，迄个毋是永远，确实是安尼啊。有真个物件，毋是咱永远会当得到，哦，迄个毋是永远，所以对将来有绝对的价值，哦，总是对着上天的代志，地球的代志，即个无需要讲，咱绝对安那，将来的代志、上天的代志，咱绝对安爱努力去争取，这是无需过一遍，你甲咱提醒，哦，也就是讲进入天国，哦，要进入天国，到尾结论啊，其实你到尾结论。咱要将来要进入迄个上帝永远替咱备办的国度，哦，也就是进入天国，信仰甲基督徒的平衡，哦，咱若无得到假的，咱敢是安那白空空，敢是，所以更较安那离去到一生的公益，咱做伙大家做伙来争取，哦，争取者，倒位是倒位，第一点袂记。咱做基督徒的平分，过来争取信仰，就是爱坚持啦。哦，是信仰就一定爱坚持，万袂记。过来争取进入天国。哦，头先牧师所讲，最后这两点，争取得到最后的胜利。哦，望上帝会帮助咱，大家当心，大家来记得，因为上帝有你帮助我。你嘛甲阮讲，阮伫世界都苦难，总是，最后说你赢过这。就求你帮助阮，求你帮助阮对顶面来，互阮有智慧的心。我上帝你的话，较有智慧的心，然后来接你面对，我面对你世间这的挑战，较无主啊！反正有这些代志，阮努力的争取，总是伊爱阮努力争取进入上帝迄个永远的国度。我求你帮助阮，互阮当明白你的话。你的面前，安尼感谢祈祷，拢上过最后所做的来求，阿门。